仵作考试到现在，在王爷手下我已经验过好几具尸体了，可是还是没有通过考试。不过，请大人说的对，王爷似乎很想让我留下来。虽然王爷说他不是玉面判官，可他心细如发，神策军的伎俩全都没能逃过他的眼睛，而且执法严明，不畏权贵，和六扇门9大神捕传奇里的玉面判官一模一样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原来这名号还是您起的。当时我就是一句戏言，说这话的时候旁边也没有别的人，如果有人知道这个事情的话，那就只能是驸马本人。难道驸马现今人在黔州，还活着？我也想过这个姑娘的举动是不是驸马授意的，不过自西南探回来的消息说，这位用驸马办过的案子编故事的巫医，一直住在黔州关岭县平乐镇，兴许是受了重伤的缘故，多年以来双腿一直不良于行，5年前离开了驻地，自那以后就下落不明了。哼，一个不良于行的人怎么会突然间下落不明呢？他平时在平乐镇与人很少交往，唯一关系密切的就是楚家，楚家不知道，那就真的没人知道了。而且王爷去黔州，应该还有一个原因。黔州那边恐怕是出事了。冯介、刘越、卢传生手头的公务，多少都和黔州有关联。可那严明和武姬与黔州能有什么关系啊？西域草乌头虽在多地都有生长，但各地出产的品种与毒性皆不相同。武姬自尽所用的那种，经查验是用前帝古法炮制的一种。严明那桩案子，还有一些疑团未解。待我查实了再与你说。如今事事都沾到了黔州，就必定不是巧合。西南那边恐怕会有关乎社稷的大事发生。关乎社稷的事儿？还说了什么？哎呦，这事儿越想越麻烦，我非去不可吗？这次西南之行，你必须得去。除了你为安郡王办差之外，我还有事让你去办。啊？
王爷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王爷，把这些人带回去，好好查验。是。想不到在这长安城里，还真的有人敢刺杀你啊！这才多久不见，你得罪人的本事又精进不少。时候不早了，你该去公主府。若我母亲问起来，放心吧，瞎话我自己会编。走了。等等，你就不问我原因？从小就是听你的，我管你为什么，反正你肯定不会坑我。王爷喜欢好看的姑娘，我就让他看到一个好看的姑娘，算投其所好了吧。我连腐坏的容貌都能修好，还修不好自己的脸吗？楚姑娘，楚姑娘，吴将军有事儿吗？楚姑娘的过锁呀，我在那间客栈找到了，应该是楚姑娘不小心掉落了。找到了，太好了，谢谢吴将军啊。过锁我已经拿来了，那楚姑娘开开门吧。我那个衣服还没穿好，要不你先帮我放在门口吧，用块石头压住，我一会儿就出去拿。谢谢吴将军了。哦，对了，王爷将楚姑娘昨夜掉落在冯府的东西也取回来了，那我一并给楚姑娘放下了。真的？太好了，谢谢吴将军。哦，对了，吴将军，王爷看到那份验尸单了吗？看过了。那王爷说什么了吗？王爷说，楚姑娘是一个难得的好仵作。真的？王爷真这么说的？哎呦，那王爷的话，卑职可不敢胡编乱造。太好了，吴将军，王爷已经回来了吗？王爷应该还在回来的路上。如果楚姑娘想见王爷的话，那等王爷回来，卑职代为冲传。谢谢吴将军。王爷，8具尸体都已经仔细排查过了，没有神策军的人，都是些脸上刺了字的死囚犯，只是尚未查出是哪个狱里逃出来的。果然是秦鸾。秦鸾向冯府揭穿楚楚仵作的身份，煽动冯府向圣上告状，阻止我调查冯介死因的是宫里派去吊唁的宦官，趁夜点燃冯府灵堂，想要毁尸灭迹的是神策军。瞒过守城兵，将许如归送出城外的也是神策军。除了秦鸾，朝中没有第二个人可以同时使唤这两方人。所以如归楼背后的那个靠山，就是秦鸾。所以王爷料定这阉人定有不甘，索性将计就计，借瘟疫的由头封了神策军的军营，逼秦鸾用其他势力来对付王爷，以正推测。不。我今日才向圣上请旨，明日便动身出城。他想要动手，就只有今夜，所以仓促之下，便只能使用出平日里难以探查的储备力量。虽然他久居深宫大内，能收买利用的人也就只有那么几类，但是不亲自探查清楚，我实在难以放心启程。眼下的形势，一座如归楼还动不了秦鸾的根基，是否能够找到证据，证实推测，不是最要紧的，要紧的是我离开之后，母亲的安危。你将这几张纸上的内容熟记于心，然后焚毁。待我启程之后，信上所书之事，你务必亲自去办，切记，慎之再慎。所得消息不得经转他人之手，你必须直接传输于我。王爷，此去西南，您不打算带上卑职？您这让卑职怎么放心？那西南不是长安呐，王爷。
您还要带上那个浑身都是疑点的楚楚。他今晚可有可疑的行动？倒是没有。楚姑娘用完晚饭之后，就一直待在六韬院的房间里没有出来。可是她无论为何而来，她都对我的性命毫无兴趣。我已经给了她许多次机会，她若是冲着我的性命而来，应该早就沉不住气了。青鸾今夜伏杀不成，必会再有行动。母亲那边必得安排可靠人手，暗中护卫。此外，我离京之后，这里诸多案卷和物品，定会遭人觊觎，也需严加守卫。还有这纸上的内容，您若不留在京中，这几桩事我都放心不下。王爷放心，北旨一定处理好京中的事情，等王爷平安归来。楚楚，王爷，他这是……他看我的眼神真的不一样了。他这样子，你他应该会喜欢吧？你这是在研究入殓？入殓？啊？不是啊。此事岂有在自己身上试的？快去把脸洗干净，再回来说话。你说你呀，他们都说我性子急，可你这一回来，我就不是那个最急躁的了。哼，那个孙明德是讨厌，可你向圣上讨赏，让他给你牵马到处跑，小心他报复你。他如果真的要报复，我还能怕他一个阉人不成？现在在长安，天子脚下，你自是不必担心。等明天你出了长安，可就得事事小心喽。我才刚回来，我没打算要走啊。是我打算让你走的。姑母想让我去哪儿？西南黔州。成事不足，败事有余呀。师父息怒，虽然这次没能一举杀了萧景瑜，失了手，但是咱们也大大的挫伤了他的锐气。如何挫他的锐气呀？师父明鉴，您说说，谁敢在皇城内明目张胆地围杀萧景瑜啊？谅谁也不敢呐。也就是师父您呐，这是何等的威风啊！那是虽败犹荣。你是怕萧景瑜查不到我头上是吗？你到底是跟谁学的？怎么蠢到如此地步啊？我是跟师父，不，我自己瞎琢磨的。亏了有个许如归呀！许如归都让萧景瑜给轰到长安城外头去了，他还不如我呢。师父，徒儿愚笨，师父赐教。命令许如归即刻赶往黔州。您让他去黔州？黔州是许如归的家乡，他对那里的人和环境再熟悉不过了。长安城里动不了萧景瑜，到了山匪马贼横行的地方，是生是死，就由不了他了。哎，师父，那女仵作咱们怎么办？萧景瑜看他太死，不好下手啊。一并让许如归抓了，你别跟他多说，
只告诉他务必带活的回来见我。遵命。武将说你要见我，何事？我本来是想让你看看我入殓的手艺好不好，你喜不喜欢？只为这个？我有一件东西想送给你。这是一面镜子，你看，它一面是凸起来的，一面是凹进去的。凸起来的一面可以把很大范围内的景象都缩小，凹进去的一面可以把小小的事物都放大。我给它取名叫乾坤镜。乾坤镜。嗯。大剑铸平，小剑铸凸，铸剑古法中确有这么一说。你这心思倒是蹊跷，不过你为何要送我这个？你有了乾坤镜，以后再遇到没窗户的地方就不用进去了，只用在门口用它来看里面的景象就行了。多谢。你喜欢吗？喜欢。太好了，不过你也不用谢我，我只是出了点力。这做镜子用的勺子还是你家的呢。我家的勺子。楚姑娘，您这是在干嘛呀？我要做面镜子，用这个做镜子？这样的镜子三法司一定没有。这个镜子是用马勺做的。哦，对了，打磨镜子时用的石头还是在你家后院捡的呢。楚楚，我不能入无窗之地的事，还请你替我严守秘密。我知道，我绝不会跟任何人说的。王爷，你要是信不过，我跟你拉钩。拉钩上吊，100年不许变。好了，你放心吧。今日你问仵作考试的结果，我有话没说完。什么话啊？若按我当初为仵作遴选设下的标准而言，这场临考确无人通过。不过眼下我需要仵作替我办的差事与之前稍有不同，可以考虑做一些调整。你可以再来试一试。真的？我可以再考一次？什么时候？在哪儿啊？我明日便启程去黔州办案，你可愿与我一起？黔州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那个逃跑的掌柜就是黔州人。王爷，你是要去抓他吧？算是。你随我去黔州，我沿路考你。若你过关，我便带你回长安留用；若仍不过关，也能去黔州核查你的身份信息。如核查无误，就可为你审核定级。你与我同行，也可省去你回家途中的一应花销。你可愿意？愿意，我愿意。不过这次要怎么考呢？怎么才算是过关了呢？这些皆由我来决定，你只需如常表现，等待结果即可。好，我一定好好表现。来人呐！掌柜的，速发黔州。是。
紧赶慢赶，终于赶到了。呀，亲自来送我啊？做什么白日梦呢你？是我的。起开！姑母让我来的。何事？让我跟你去黔州。你也去啊？哎呀，真是天无绝人之路啊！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？跟我去黔州做什么？他能做什么，我就能做什么。胡闹！我怎么就胡闹了？我可比他懂事吧？再说，昨天晚上我都已经……怎么了？我都答应姑母了，我总不能食言吧？你不是一向不肯踏足黔州吗？这次不一样。王爷，我觉得吧，还是让冷月跟我们一块儿去吧。冷月在江湖上怎么说也吃得开，有他在，我们兴许还能少不少麻烦呢。再说了，他跟楚姑娘两个人有个伴儿，还能互相照应吗？是啊，楚姑娘就交给我吧，我保证照顾周全。也好。不过我有言在先，你既随我出门，就要把你那些快意恩仇的江湖习气收敛一些，一切行动皆要听我吩咐，尤其不可随便与人动手。行，保证都听你的。启程吧。你告诉我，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这些年，你到底在哪里呀？如若锦瑜真的找到你了，请你一定随他回来，你一定要随他回来。兵、钱、消息三者一场，皆汇于西南一处。臣斗胆推测，这买家所图甚大，恐危及大唐西南安定。西南，上次西南生变还是文宗朝的事，那时北司势大，干政乱朝，挟天子而令天下。西平的驸马萧衡去调查剑南节度使陈英，北司就由秦鸾以平陈英之乱，策应萧衡为名，带着神策军去了西南。结果萧衡一去不返，至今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尸。事实真相如何，朕也不得而知。如今北司权势已不比往昔，内侍省也都在朕的眼皮子底下，倒是不必避其太甚。朕整日里排布筹谋，拿捏平衡南亚与北司，所图不过是重新设计，还天下一个大唐盛世啊！陛下，您要的东西，老奴都取来了。陛下饶命啊！陛下饶命啊！哼，就这点出息啊！起来，这是我朝开国名将魏国公李靖用过的宝刀，你怕也是应该的。陛下，奴婢是何等的福分啊！能让当今的真龙天子拿着世间名将的刀指上这么一回，纵然是千刀万剐，也是不枉此生啊！
孙明德，你跟你师傅没学会别的本事，就这张嘴，是越来越利索了。谢陛下夸奖。行了，这把留下，其他的都拿回去吧。遵命。拿着。师傅，刚才可真吓死我了！我的个老天爷呀！您说这圣上，他这是要干嘛呀？二话不说，唰，那刀可就瞪出来了，就那么直勾勾的对着徒儿的鼻子尖儿啊！我还以为啊，我这辈子就算是交代在这儿啊。您老是教我揣度圣意，揣度圣意，我是揣度来揣度去，思前想后，绞尽脑汁儿。我也弄不明白，您说圣上给我来这么一下子，他这是什么意思啊？逗你玩儿。哦，啊！哎呀，圣上不会无缘无故的选拔宝刀啊。可如今这也没有战事，他这是想干什么呢？师傅，陛下想干什么呢？这是。公主，此前冷月姑娘回来，你可曾问过她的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就是她和安郡王。这个呀，金鱼一心扑在公务上，我还没来得及问，他们就走了。横竖小爷是跟着一起去的，说不定两个人回来就成了，也省得我这个当娘的说多了，招他们烦。可我听说，安郡王此去西南，还带了另外一位姑娘。那是他新招的一个仵作，你总不会担心锦瑜一个从一品郡王会娶一个仵作吧？那倒不会，王爷身份尊贵，那一个小仵作身份低微，就是给王爷做侍婢，那都是不合规矩的。就算王爷他有荒唐的念头，圣上也不允许啊。要我说啊，公主就该请皇上给安郡王和冷月姑娘赐婚，他们郎才女貌，门当户对，圣上定不会反对。这一道圣旨下来，那可就是实实在在的天赐良缘，早一日有了结果，早一日安心，不是啊？平日里都说我性子急，这可倒好，我还没急，你倒是先急上了。终身大事嘛，怎能不急呀？景夫人可真是操心的命，你们家景逸呀，从小就招姑娘喜欢，长安城里多少女子倾心于他呀。我看你们景府的门槛都快被踏破了吧？那有什么用啊？这个孩子啊，今日撩拨这个，明日撩拨那个，我看他好像对哪家姑娘都有意思，又好像看他对哪家姑娘都没有意思。我问他吧，他就整天的跟我嘻嘻哈哈的，没句正经话。哎，回头在外面落下个风流的名声，我看哪家正经姑娘还肯嫁给他。说起这个孩子，你说他一出去就连封家书都不知道写回来，害得我在这儿瞎操心。我倒是不担心景逸吃不好穿不好睡得不好，他才不会亏了自己呢。我就是担心黔州那个地方，听说山匪横行，民不聊生啊。哪有那样的事？黔州再远，那也是大唐的疆土，更何况有节度使重兵驻防，西南的山匪马贼早就闻风丧胆了，远没有前隋时那么猖獗了。再说圣上已经准了锦离，
在黔州境内带兵保护他们的安全啊，你就不必担心了，不会有事的。夫人，夫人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哎呦，夫人，这只好贵呀！夫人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夫人，哎呀，夫人，你这今天是怎么了呀？啊？这叫什么事儿啊？费力不讨好，我不干了。夫人息怒，夫人息怒。夫人，是不是没有劝动西平公主请旨促婚呢？人家说了，她当娘的不急，就我在那儿瞎着急。虽说我不是公主，可我好歹也是个郡主啊。是，平白的受那嫌弃，还不都是因为你啊？景致，你今天要是不给我说清楚，为什么要急着促成这桩婚事，我就跟你没完。夫人息怒。夫人，你喝水啊。夫人，我先前这么做也是为了儿子好啊。夫人冰雪聪明，知道儿子心里惦记的是冷月。夫人想想，我景家5代忠良，在朝中根基深厚，而冷家呢，手握重兵，盘踞西南。一旦两家结成亲缘，这势必影响朝局啊。对我们两家而言，是有百害而无一利的事。早一日断了他这个念头，早日就安生。我还是恳请夫人促一促冷月的婚事。这不是我们景冷两家的事，是所有人的事。所有人？哎呀，这是我刚收到西南那边送来的消息。近日黔州节度使营中与往日略有反常，冷佩珊身体不如从前，每日需熏艾草，可见身体有恙，又隐瞒朝廷拒不上报，私下勤练兵马，培养其下属，形势可疑。这冷佩珊，他想干什么呀？冷佩珊有意隐瞒此事，到底有何居心？眼下还不能下定断。不过冷佩珊若是已病入膏肓，为保冷氏在西南的势力，恐怕他冷佩珊会有大动作。这事儿，冷月知道吗？不好说。这万一……哎，不行，你得赶紧告诉咱儿子啊！哎呦，咱们儿子天天跟在安郡王的身边，又有冷月随从，这个事情不能从咱们景家任何人的口中说出。我再另想办法。夫人，切记，这件事情丝毫不能透露出任何的风声。王爷，关岭县仙界到了。撤！王爷，过了县界就快到我们平乐镇了。以前到我们镇都得走绳索桥，几年前州府衙门给修了座石桥，现在到我们镇上方便多了。一条绳索，怎么当桥？顺着绳子荡一段，再爬一段。以前没有这座石桥的时候，我们想出去都得这么走，就是特别危险。
老爷，您吩咐给公主的香料已经送去了，一切可好？半夏说公主一切都好，多谢老爷记挂。他还向小人问起，老爷可能收到安郡王的什么消息？怎么，公主也没有收到安郡王的消息吗？没有。不过圣上已指令萧锦离将军在黔州境内带兵保护安郡王的周全，想来是不会有什么差池的。西南多风雨啊，没有消息就是最好的消息了。时辰不早了，老爷该进宫了。一惊一乍的，真的快被吓死了。先别说话，掐！就此处地形复杂，不宜久留，我们快点走。玉，安郡王急什么？长安一别，别来无恙。听闻安郡王还为徐某亲绘画像，寻找徐某。真是不胜荣幸啊！徐某在此恭候多时了，这就送安郡王上路。一生一愿，有生。阳光的自生的美好。